各位观众朋友们，欢迎来到今天的古诗赏析时间。今天我们要一同走进唐代大诗人王维的世界，感受他笔下那段充满美丽与哀愁的传奇故事。这首诗叫做《西施咏》，是王维以五言古诗的形式，刻画了一位千古佳人西施的传奇命运。话不多说，赶快来听听他的故事吧。首先，让我们一起来朗读这首《西施咏》吧。艳色天下重，西施宁久微。朝为越溪女，暮作吴宫妃。见日起书重，归来方悟稀。邀人赋脂粉，不自着罗衣。君宠一娇态，君怜无是非。当时浣纱伴，莫得同车归。持谢邻家子，笑贫安可惜。《西施咏》这首诗一开篇就用一句艳色天下重，西施宁久微来点出主题。绝世的美丽总是会被世人推崇与追捧，美丽的西施怎么可能会长期被埋没呢？西施本是越溪的浣纱女，平凡的生活在江边的水乡之间，但命运却给了她一次翻天覆地的机会。一朝间，她成了吴王宫里的爱妃，从不依小民变为万人之上的贵人。这变化之大，让人不由感叹，人生的浮沉啊，竟全凭际遇而定。王维在诗中巧妙地展现了西施在成为吴宫妃后生活中的种种细节，比如邀人赋脂粉，不自着罗衣，描绘了她被宠幸后的娇贵，甚至连自己都不需动手穿衣，专门有人来为她打扮。她在君王的宠爱下变得更加娇媚，更加自信，而君王对她的怜爱丝毫不计较是非对错。想想那时曾和她一起浣纱的伙伴们，如今只能望她的车远去，已然不是同一阶层的人了。这种宠爱带来的娇态与骄傲，在王维的笔下被描绘得淋漓尽致，不仅展现了西施的个性变化，也让我们看到了一种世态炎凉。其实，王维这首诗不仅仅是在描写一个美人，更是在用西施的故事来讽刺那个时代的世态人情。美丽的西施得到了吴王的宠爱，一跃成了宫中的贵妃，但她的美并不是普通人能够轻易模仿的。诗中的持谢邻家子，笑贫安可惜，便是在讽刺那些盲目模仿的人们。美是与生俱来的，不是光学一个外表的皱眉就能成为佳人。东施效颦的故事，也许是对当时社会上那些趋炎附势、妄图通过表面模仿得到宠爱的人最好的嘲讽。我们不妨想象一下，王维写这首诗的时候，或许也是在感慨自己所处的时代。盛唐时期表面繁华，然而在那些金碧辉煌的背后，却是政治的腐败与奸邪小人把持权力的现实。王维是个才华横溢的人，但在这样一个社会里，真正有才之士却被埋没。他借西施的故事，